我特别喜欢嘲讽谁有，不知道为啥。后面这个站着，丢进去了。又倒了。炸弹坏事。炸弹跑了，炸弹跑了。二楼，二楼，二楼。我没喷死他。我去。 OK， 两个都能扶吧。都能，我来。两个楼中间。 还倒的，你先扶手。炸弹有一个兄弟，怎么倒的呀？我也不知道。开枪啊！我都没还手啊！我是不是听他说话？他说一半，说两个字。我还想，还有教堂，拿个 SKS 搁那点标。补刀。我这操作有 RG 啊。 我操！妈的，卡一下脚，铁子！我咋没把你看？我直接闪下了，铁子！你妈的，近点有个，又下。OK， 我一刀。回去填点装备了，铁子。 边打边进，是吧？然后我给他打了，我就从底下走了。啊，他在这里，你炸弹了吧？哎，补的呀，啥意思啊？你打到的？啊，倒了吗他？我不知道。我补了一个，是不是？ 敲死的，铁子。那黑吧，还没。他怎么死？没打死他。小商店，居然去。进去。两个在那里。牛逼！很有感觉啊，兄弟们。那个居然要准备倒了。 去不去？上车。没有没有，我自己拉吧。他应该在过道上面拉。牛逼牛逼。牛逼。光荣下播。牛逼。铁子。啊！